今天是礼拜五，一起来关心一下今天的天气喽。大家出门吃午餐，应该有感觉到这天气怎么这么的热啊？因为太平洋的高压是持续的非常强势，再加上西南风带来的暖空气，所以各地呢是持续晴朗炎热的，高温普遍可以达到35、36度以上。在桃园以北还有花东是有37度以上高温发生的几率。那除了体感好热之外，要特别注意的就是紫外线指数了，指数8到10就已经是过量级了。我们可以看到台湾今天包含了像是基隆啦，还有宜兰啦，淡水还有台南等地都是来到过量级，甚至玉山还有10。因此几项小叮咛就要来提醒各位观众了，三个地方是全台最热，那就是大台北地区还有花东的部分可能会来到38度以上的极端高温，一定要多多的补水，小心热伤害。那另外还有刚提到的紫外线几乎超标，所以出门的朋友一定要记得防晒，要一直到下一周水汽慢慢的增加了，零星的降雨才有机会让这几天的高温稍稍的缓解下降。以上天气资讯就提供给大家来参考。嗨，我是映彤，记得订阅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要开启小铃铛哦。站起来。